好，这一个视频我们来讲一下辅助工具里面的功能。辅助工具里面主要就是一些比较辅助性的吧。为什么起这么一个类？例如说包括一个弧版的排料也放在里面，预算功能放在里面，图框、PDF 功能、一些图层，包括一些菜单、面板设置、程序更新这一些功能都放在这里面。就是它不是特别常用的一些功能。那我们来讲一下吧。然后这个按弧排料，就是这个弧版排料这个功能跟预算的功能，我另外去录视频。然后先把里面这一些讲一下。包括有很多功能，包括前面讲的有很多功能，例如说没有详细的去讲，它其实是点右键，在按钮上点右键，视频它是有那个链接视频的。有一些没有的话，可以去跟我们的售后去反馈一下。要去找售后的话，就在这个用户中心里面找我们的售后顾问，点一下会弹一个二维码出来，就是你的对应的销售顾问的一个微信的二维码。那么我们来讲这一些功能吧。这个个人面板这个个人面板就是这个就是自己可以定义一些工具，例如说增加功能分组我们随便一个，比如说开单工具然后在这个开单工具里面，我们又可以去添加功能按钮例如功能名称是开单，命令是 KD 应该是这个。添加了按钮以后，它里面就有这个功能，点它它就可以去执行这个功能。然后为什么做这么一个功能呢？因为是有一些用户他觉得我们的面板很难用，的话，他就可以在辅助功能里面面板设置，把它这个面板随 CAD 启动把它关掉然后这一个就是下一次启动 CAD 的时候就没有它了。然后把这一个跟随 CAD 启动把它启动起来，然后它就按自己定义的这一个来加载它的程序这一些，而且你定义的话，只要在 CAD 里面能执行的命令，它都可以去执行的。然后这一个菜单也是云同步的，跟着你的账号走的。好，我们那就接着再讲后面的功能。简易图框，的话就是快速的画一个图框出来这一些根据需求去设置，画一个横的图框拉一下就行，画一个竖的图框这样就行。好，你还有一个自动的模式，我们来随便找几个图过来，让它套一下自动的吧。例如说我们有这么一组图，我们把它分成3幅我们希望它给我们套3个图框出来就可以用得着了。自动这个图幅容差就是在这个范围内算同一张图，只要超出这个它就算不同的图了。那我们来随便给它定一个尺寸例如说我们超出1.2米，我们就算是2幅图了，然后就来自动给它套一下它就自动套图框就套好了。然后再讲下一个表格工具表格工具这个有专门录一个视频去讲解，因为这个功能其实由于稳定性的问题很久没有更新了这一个功能的话，视频教程我这一个怎么没有去链接我去给它链接一下吧。然后它主要就是一些隔行插入或者一些数据统计的，或者我后面单独出一个视频讲它吧，或者找一下以前的视频这个 PDF 工具主要就是有合并 PDF 跟拆分 PDF。例如说它是可以合并图片跟 PDF 文件的。好，例如说我把这一个
我来随便打印几张 PDF 出来吧。我来随便打印几张 PDF 出来。选择 GS 图框，打印出来。好，我刚才还用到了这个简单的一个批量打印，然后我们来导入刚才的文件，这一个1，是吧？导入进来，我们可以拆分它，把它拆分成1、2、3了，就是它可以拆分 PDF。我们把我们的1拆成1杠1、1杠2、1杠3了，它可以把它拆分成3张。这个我们不要了。然后也可以合并我们清空，然后把这3个把它拖进来拖进来可以合并上下拉可以调动它的顺序然后也可以合并合并测试它可以把这3张图片按我们的顺序给它合并刚才是1、2、3，现在变成3、1、2它是按我们这个拖动的顺序来合并的。包括你有图片的话，它也是可以一起拖到这里面来合并的这个功能主要就是用在这个上面。另外就是导入 PDF， 我们可以选择我们刚才的图来给它导入进来，然后对，就是它就是把我们刚才的 PDF 图给它就是把我们刚才的 PDF 图给它导入进来了。导入进来以后的话，这个可能要进行编辑的话，它是有一个命令的有一个命令好像是高版本才有，可以是直接让它变成可编辑的图形的。这一个高版本就是插入 PDF 的有一个是什么命令来着？我一下想不起来了。IMP， 一个是插入 PDF 的一个命令，插入 PDF 的命令，它是可以把它变成可编辑的对象的。这个插入进来的比例有问题，反正这个功能就是这么个用法，就是可以快速的插入 PDF 图形。我们也有录小视频去讲解它。然后这个单双视口就是做效果图的时候经常会用，就是做这个排版功能的时候经常会去用。它一边放我们的图，一边放图片这样就会比较方便。然后这个对图工具的话也是一样的例如说我们刚好我们复制一组图进来例如说你的2组图你想找它哪里不一样，比如说刚好这个地方有修改一点，我们把它改一下，然后来进行一个核对。先把它做成双视口左边视口放这一组图，右边视口放这一组图。好，我们来进行一个对图工具这一边的话核对基点在这里，这一边核对基点在这里。OK， 好，现在就是不对点按右键退出，应该是这一组跟这一组来进行一个核对。对图工具这一组输入 S 设置参考点。哪里不对？这里对应这里好，这样就 OK 了。然后你移动的时候，它就两边同步移动，然后就很好核对了。例如说哪个地方修改了它很容易就发现这里848，这里986就不对了。
这个功能就是一个简单版本的核对工具吧。例如说别人把你的图改了一下，但是他没告诉你改了哪里，然后你就来核对，对了以后的话，发现哪个地方有问题，你就给它圈一下，或者是做个标记，然后你之前有设置过点，后面就不用再去设置了，再来直接再对就行了，做好标记。你就说这个地方不一样了，你点右键退出，给它勾一下，然后你再来进行一个核对，就 OK 了。当你基点改了以后，就是再输入 S 来，再重新来设置一下那个基点就行了。这个功能就是这样的。图层整理这个的话，就是你点它以后，它会弹出这个对话框来，标注单行文本、多行文本这一些要归到什么图层你不想归的你就把它给删掉你要归到哪个图层或者新建图层，新建图层你就在这里填图层名，没有的话它会新建然后特别要注意的就是这个标注，新标注自动归为此层，这一个是挺有用的。例如说有这样一个图我就是全部按默认的设置好以后点确认它操作完以后，它就告诉你哪一些已经标到什么图层。例如说标注已经全部都到这个 GGDM 的层，文字全部都到 GGBH 的文字全部都到 GGText 的图层然后的话还有一个就是说标注现在我是0层，我现在来进行一个标注，标注完以后呢它也归到 GGDM 图层去了这个就是你就是不用去管你的图层了，设置好以后只要你去标注对象包括用工具去标，只要你标出来的对象图层，它保证都是在这一个图层里面这个功能可以好好掌握一下。批量打印的话其他的打印我不讲了，主要就是讲这个合成 PDF 的。我们因为这个功能它其实也并不是说做的多好，主要是合成 PDF 这个比较好用，因为在 CAD 里面打印的话，它打印 PDF 出去批量打是一张一张的，然后我们对它做了一个合并工作例如说我们刚才的这几张图你可以选择这种方式然后就是这几种方式自己去摸索一下一般就是自由任意选择对象，出来以后它会1、2、3，还会显示你的顺序，如果不对的话，你都到这边来调，或者按你的选择顺序你可以来调它。好了以后的话就直接打印出去。刚才我们已经试过了，它就可以合并成一整张的合并 PDF 测试是吧？它就会合并成一整张的就到这里了。我这个 PDF 我不喜欢这一个打开方式，用这个这个看着比较舒服，对吧？1、2、3。然后的话，一键预览，这个一键预览是这样子的之前我们还有一个图片工具里面也有个一键预览，这两个功能重复了。我想一下吧，一个就是直接预览，一个是选择性的预览这个这样设计也可以刚好记住哪个地方有一个一键清理就是把图纸里面清理一下，就是把一个图纸，例如说很大，里面有一些不要的东西，它其实就是 CAD 自带的这个 PU 嘛，它可以清理一下，自动把一些不要的东西清理掉，给图纸瘦身嘛。批量清理这个就有点那个啥了，可以打开，不用打开图纸就去进行清理这个功能请打开一个处于关闭状态的 CAD 正打开的图纸不行反正就是给它去清理图纸的。然后菜单全关是怎么样的？就是这种菜单，就是我们的卡片式菜单。比如说我现在弄了很多出来，然后我看到有一点烦恼，然后我就把它给菜单
给它全关，我就把它给关掉它，关掉以后的话，然后我们还可以给它恢复菜单，又可以给它恢复回来，当你例如说你有时候你自己排的菜单你排的很漂亮，然后你每次打开都是这样子用的，每次你 CAD 启动你都有打开，你有说几个工具，你关掉以后再启动 CAD 以后，你点恢复菜单，它就给你显示回来了。但是这个卡片菜单还是触感的最好用鼠标一过去它就弹出来是最好用的。然后选择设置这一个的话，就是牵涉到我们的选择功能了。你看，当我们选择一个编号的时候，底下就显示它的尺寸；选择多个的时候，显示实材面积；选择标注统计它的标注合计那个尺寸合计多少然后显示周长面积之类的。选择一个圆，它也告诉你这个圆的周长、面积、半径然后它这里面是有选择项目的。开启命令栏实时统计，你这个关掉的话，它就不统计了这样子 CAD 运行，有时候因为用不到，然后又是在做大批量操作的时候，就感觉有一点卡的因为它要去进行运算，它就会感觉卡的其实这个也不是数量少的时候完全感觉不到卡的。第二个就是当数据大于多少个的时候不统计数量这个也有一点用。有时候你要去选择全图，比如说有几十万个对象，它去统计它的长跟面积也是要一点时间的要不要显示已开单编号数据这个也可以去控制。你把它勾掉的话，你选择已经开单的它也不统计。然后的话，这个一般默认打开就行了。还有就是显示线段方向标记这个有一点用。当你单选一个线段的时候，它会显示它的走向这个线的走向它是怎么走的有时候特别是做水刀的它很有用点这个它就显示它的方向，有时候去检查线的方向就很有用另外就是一个什么，这个默认把它关掉，特殊用途的时候再用。再一个就是单对象时显示快捷工具条是怎么个用法呢？对，就是这样子的。当你选择一个单对象的时候，这个地方可能有一点问题给我几分钟的时间，我来修复一下。我的视频暂停一下。好，刚才花了几分钟时间去修复一下这个问题它这个之前是没有问题的。刚好插一个题外话，就是最近那个笔记本电脑的硬盘坏掉了，然后呢就把硬盘给寄到那个广州那边去修复数据，然后回来以后就是有很多地方就是那个程序有些地方就是数据上面出了一些问题，然后又对程序做了一些修改这个视频也应该是很早就要录的，然后结果就是过年的时候又到处在放鞭炮，然后所以就拖得比较晚再录在这边也是建议大家那个以后一些重要的数据千万要备份，一定要备份好。然后这次也算是吃了一个亏了接着讲吧，讲刚才的这个选择设置就是单对象时显示一个快捷控制条选择一个对象，你可以去旋转它这一个在做排版效果图的时候很好用，比如说是做这个图的时候它就很好用了我随便来演示一下快速排版。比如说我排了这几片然后我在这边点这一个，我去点旋转，然后右边这边它也有去跟着旋转这个效果你看它有在旋转选这一边也是一样，选这一边你去旋转它照样那一边它也是有在旋转，来调整效果的时候是很好用的。好，下面一个功能，辅助功能里面最后一个
面板设置我们之前讲过了就是一个去调它启动，然后一个就是字体高度的问题我们可以来调字体高度大小、按钮选中的颜色这一些都可以调。就是鼠标停留弹出菜单，就是我之前讲的那个悬停菜单你如果说不喜欢的话，实在不喜欢的话，也可以把它关掉。关掉以后，鼠标过去它不弹出来，你点一下它就出来了点一下它就出来，点一下它就出来菜单双击它就出来菜单。对，辅助功能，面板设置一般是建议把它勾选起来，因为这个也算是一个挺有特点的。好，讲最后一个更新程序。更新程序就是简单的把这个打开以后，它会提示最近更新的东西更新的内容以及时间，然后包括导航到官网的链接暂时不更新就擦掉，点立即更新的话，它就会下载更新的内容。也等它的进度条走完以后，重启 CAD 就更新完了。更新一次网速快的话也是很快的，因为我们有优化更新过了，它同样的东西它不去下载了，它就是去下载不一样的东西。更新完成，它提示你重启 CAD， 那么你的程序就已经到最新的版本了。假设说更新以后它这个面板消失不见了可能它消失不见了，有时候是用户太多在更新，然后可能产生了一些冲突，或者是杀毒软件拦截了你的下载有时候假设说我们用辅助功能的更新程序失败了的话，也可以用我们的程序管理器来点这个更新程序来进行更新，也是可以的。好，这个视频就先讲到这里。